《雷锋》云第二部，然后他被剧中周润发的编排手法所吸引，他才七岁，不知道电影跟现实的区别嘛，他就认为电影上都是真的。刚开始要时间要长点，因为刚开始他手腕他没力气，每天要练一个多小时吧，然后四五个月之后每天也就五分钟左右。首先用食指和中指夹着一张牌的角，然后往回靠拢，首先能走到比较紧的情况，一条腿在前，一条腿在后，手放在肩后面，在扭身甩腰的同时把牌飞回去。就是手腕发力，他不是用的腕力，所以借助一下身上扭腰扭一下腰，转身甩得更长一点。看了之后觉得他技术不行，准度上他也有提高的空间。